横跨温热两带的台湾岛屿是生物繁衍的绝佳温床，而每年冬夏两季寒暖流交替的台湾岛屿东西两侧、南北上下，得天独厚地成为过路渔客交汇的所在。即使台湾的面积仅占地球陆地面积的2/4，但是台湾海域的鱼种数目，却骄傲地占全世界2万多种鱼类的1/10。台湾土地上密布着许多大大小小的河川溪流，叫得出名字的就有129条，其中主要的河川有19条，次要的有32条，再加上其他上百条中小型的溪流，分布于全岛各地，提供了各种淡水鱼类所需的水源及栖地。台湾本岛上记录有高达224种以上的鱼类，而台湾产的淡水鱼也在150种以上，其中约有37种是台湾特有的种类。在36000平方公里的有限土地上，却有着如此丰富的种化现象。台湾生物资源的丰饶，在一湾清澈溪水、一泓冷冽深潭中表露无遗。人类品尝鱼，也观赏鱼，但却不一定都认识鱼。举凡鱼类的外部形态、体内骨骼结构、肌肉构造、器官形态等，都可以作为鱼类分类的特征。鳍是鱼类的运动器官及平衡器官，鳞片则是鱼类皮肤的衍生物，通常在鱼体表面呈整齐排列。而鱼体两侧各有一条的侧线，这是鱼类重要的感觉器官。鳃耙是指鳃弓前缘的刺状凸起，一般以第一鳃弓的鳃耙数作为分类特征。斑纹也是鱼类身体可以作为分类特征的重要依据。其他如鱼类部分器官的位置及体型，也可以作为我们辨识的判断法则。台湾溪流淡水鱼的鱼种组成会随着栖息环境的不同而有所变化。密布于全岛的溪流，以贯穿台湾南北的中央山脉作为主要发源地，同时也构成了东西部溪流的分水岭。由于各溪流的地理环境彼此间的差异，再加上台湾多山极易造成阻隔，因此往往形成独立的水系。这些天然环境条件相互加成所形成的适应及隔离效应，造就了台湾淡水鱼演化出众多特有种类的特殊生物现象及学术价值。台湾因为它的垂直高度比较明显，所以它的溪流多半溪幅不宽，而且水流急，然后水深也不是很明显，特别是它的整个河道的长度比较狭窄。所以天然的状态就是它空间上面资源，再加上食物的限制，所以一般来说，台湾溪流鱼类的分布体型多半不会很大，比较大型像是和氏奇葩这种种类，它们可以长到大概50-60公分以外。其他大部分像我们俗称的石斑的石滨，或是俗称为苦花的台湾固鱼的话，它们多半体型都在于大概十几公分左右。那我们如果以它的摄食的习性跟它栖息的环境来区分的话，我们可以大概再分成为几大类型，比如说像俗称于苦花的台湾产寒鱼，或是高山固鱼，那它们多半都是纯粹的素食者，就是它们以它们特殊的那个吻状构造来刮食岩石上面的青苔作为食物。那有一类是杂食的，比如说像俗称为石斑的石滨，或是溪哥的话，它们就是杂食。它们食物除了藻类之外，它们有可能去摄食一些岩石表面的附着物，或者是底下的水生昆虫。
那还有一些鱼类，它的食性比较偏向肉食性，比如说马口鱼，俗称于一枝花的马口鱼，或者是和氏奇葩的话，它们就是会以别种鱼的幼鱼，或者是水里面的甲壳类作为它们的食物来源。在陆地上水域中生存的鱼类，并不一定都是属于纯淡水鱼。在河流奔淌入海的过程中，有相当长的一段，因为掺杂着海水的入侵，而产生了不同盐分的水域。所以，一个地区河川鱼类的组成，依着它们对盐度耐受力的差异，所造成的不同栖地的选择，进而会产生不同分布区域的特性。而溪流海拔高度的落差、复杂多变的栖地环境以及自然气候的影响，使得台湾溪流鱼类在生态意义上有着极强的适应能力。台湾河川的上游地区通常是人迹罕至的高山区段溪流，这里经常云雾缭绕，森林茂密。旱季时的水流量虽然不大，但是在河床中有许多大石头形成的深潭、石隙，为高山地区一些特有的鱼族们提供了一处生息的栖地。其中固鱼、台湾马口鱼和虾虎等即悠游其间。提起固鱼，通常感觉陌生，但是说到它的俗名苦花，可就令人恍然大悟。但这种鱼类真正得名的由来，应该是另一个被称为台湾产旱鱼的别称。固鱼长而圆的身体，口宽而横列在吻的下方，上颌前方的吻折颇为发达，下颌呈铲状，具有角质的边缘。这样的特征使它有了台湾产旱鱼的别称。固鱼通常栖息于河川上游水质清澈，而且水温低于摄氏20度的河段，而中下游只有在冬季时才见其踪迹。这种以水底岩石上所附着的藻类为食的银白色鲤鱼，虽然顶着台湾的头衔，但并不是台湾特产。而同样属于鲤科的台湾马口鱼，却是道道地地水生水长的台湾特有种，而且是本属之唯一一种。有人说，台湾马口鱼堪称为台湾溪流中最贪吃的鱼。它们分布在台湾西部各河川的中上游，性喜冷水域，且善跳、贪吃，经常因为摄食过度，使得身材颇为肥胖。台湾马口鱼的身体延长而侧扁，吻部稍短，口裂可直达眼眶下。在体侧中央至腮盖以后有一条稍宽的蓝色棕带，延伸至尾鳍末端。这种杂食性的鱼类虽然身材略显走样，但是游泳力特强，喜欢族群庞大的在潭尾、潭边的浅滩以及潭头较缓流处活动和觅食。高山溪流上游区的平赖栖地通常极少河海洄游的鱼类，而大多是一些终其一生都栖息在淡水水域中，对盐度的耐受力极差的鱼类，因此又被称为纯淡水鱼。例如，分布于台湾地区的大部分鲤科的鱼类。除了高山溪流中的固鱼和台湾马口鱼外，生息于河川中游的台湾石滨、高山固鱼、粗手辣等，都属于纯淡水鱼之列。也有学者将它们称之为陆源性纯淡水鱼。只不过其中的高山固鱼却在河川水系中有着明显的季节洄游现象。台湾河川的中游一般指的是产业道路可达、国民山林旅游经常造访的河段。这个河段也是台湾溪流生态最具特色的地区。丰沛的水量、宽阔的河床、变化复杂的地形，不但使得栖息于其间的鱼类相当丰富多样，且大部分为台湾特有种的纯淡水鱼。
又与体型和苦花极为相似的高山固鱼，一直要到长成之后，体型变长变大，才能明显的区分异同。高山固鱼的体幅较高，且体长可以长到50公分以上，高山之名因此得来。有称为高山产汉鱼的高山固鱼，已经在民国78年被列入保育类野生动物中之濒临绝种的鱼类。在台湾东部及南部的溪流中上游以及溪水湍急且流量大、分布有巨石及岩壁的环境中，可以见到它们栖息的踪影。尤其当每年夏季的丰水期来临时，分布的范围也就更广了。被民间称为石斑的台湾石滨，同属特有种之列。台湾石滨喜欢栖息于湍急且高溶氧的溪流，或者选择较清澈的深潭底层中，夜晚才会出来觅食，并没有群聚或洄游的现象。而有着阔嘴狼俗称的台湾特有种粗手辣，特大号的嘴巴开于吻端，斜裂可以到达眼睛中线的下方，而雌鱼的口裂又稍大于雄鱼。一般人经常将粗手辣误归为西哥的一种，但西哥确实所指应该为平汉辣。而10到15公分长的体型，比起长约20到30公分的肉食主义偏好者粗手辣，性情上要显得温和许多。河川在流出山区后的平原地带，通常被视为下游区域。这个地区的溪流鱼类在生态习性上，经常和人类有着最密切的牵连。除了工业文明带来的影响和改变之外，大量野放的无锅鱼、琵琶鼠以及其他许多的外来种，已经直接造成许多原生鱼族种类及数量的大量锐减，甚至濒临灭绝。现在一些溪流有很多外来的鱼种，那这些外来鱼种对台湾原生鱼类有什么样的一个影响？溪流里面比较常见的大概就是无锅鱼、琵琶鼠或其他一些经过就是人家野放的一些鱼类。那无锅鱼跟琵琶鼠，它分别是因为食用或是观赏的目的，从国外引进到台湾。但像无锅鱼的话，因为它本身繁殖力很强，而且它的小鱼会竞争，跟我们原生的溪流鱼类会竞争食物。那特别像琵琶鼠的话，因为琵琶鼠它是以附着性的藻类为食物，对，所以它几乎就把我们原本一些比如说像苦花或者是一些藻食香鱼这种藻食性的鱼类，它的食物来源等于整个被它所剥夺掉。所以在竞争下面的话，台湾很多的溪流鱼类因为体型比较小，而且它们的食量不大，所以经常被外来种在生存上面造成很大的压力。在更靠近出海口的河口地区，栖息着一些周原性淡水鱼类。这类鱼种通常能适应海水或咸淡水域，也就是一般通称的汽水域，而其生活史为游进淡水域中生存，进入汽水域中活动。而相似类源的种类皆源于海水鱼类，例如鳗科的白鳗、鲈鳗，虾虎科的弹涂鱼类，以及条纹鲫鱼科的花身鲫鱼等。换一个角度，从生活史的迁移，以及因为产卵栖地的原因，而有着不同生殖洄游方向特性的溪流鱼类，又有着全然不同的分布区域。溯河产卵洄游鱼类，一般指的是河海域洄游的龟尊鱼类。虽然在台湾仅有的原生陆丰的樱花钩吻龟，但是已经丧失了洄游的习性。而主要于温带水域栖息的龟尊鱼，仍具有大部分时间在海域内成长，但成鱼终究得溯河洄游，并完成繁衍后代的宿命。而降河洄游产卵的鱼类，
以鳗科的白鳗及鲈鳗最为典型。它们平常的时段大多栖息于淡水域的溪流河川中。当成鱼成熟准备产卵时，会顺流降河至河口，然后再回到海洋的特定海域中产卵繁殖。孵化后的小鱼也会顺着海流飘送到大陆或岛屿沿岸，由河口溯游回到溪河中成长，再循环着它们父母的一生。河口区产卵鱼类主要是以半咸淡水的汽水域为产卵繁殖的环境。幼鱼在孵化后，同样漂流至纯海水中成长发育，然后再游回河口栖息繁殖。只是这种鱼类也有一部分种类可以在纯海洋的环境中产卵繁殖，界定上较为不一。目前已知的如虾虎科、鲻科的部分鱼种，都可以列入此类型的鱼类。溪流鱼类跟其他生活于淡水环境里面鱼类最大的差别就是，它对于环境的要求比较敏感，就特别是它对于溶氧跟水温的要求，因为它生活在一个动态的溪流环境里面，所以溪流自然的落差会造成比较高的溶氧。对，所以它们在生活的水质上面，它要求比较干净、清洁、低温，而且溶氧比较丰富的一个环境。台湾除了溪流鱼类之外，在台湾的淡水域里面还分布了其他种类的鱼。那像比如说在湖泊，然后池沼、水库、野塘或者是稻田中都有淡水鱼类的分布。那像水库跟湖泊里面分布多半都是比较大型的鱼类。那这些鱼类包括台湾原生跟人为放养。那像体型最大的青鱼，或者是大头鲢、草鱼、鲤鱼，这些鱼不但体型大，而且当初放养的目的多半是为了食用的经济价值。除此之外，有一些比较小型的鱼，它分布在野塘或稻田，像我们在稻田里面见到的清江鱼或者是石纹鱼。那有一种比较特殊，就是我们把它叫做盖斑斗鱼。那它现在已经是一种保育类的生物。对，那它的珍贵在于说，除了它有很丰富的颜色之外，那另外就是它是台湾唯一有分布的一种迷气鱼，就是它在它的鳃上面有一个很特殊的辅助呼吸器官，可以让它能够存活在比较低溶氧的特殊环境里面。那这些我们俗称为三斑斗鱼或者台湾斗鱼这种盖斑斗鱼的话，它有很漂亮的底色，而且它对环境的适应力非常好。以前很广泛分布在比如说北台湾的南港、汐止，或是三义、苗栗这一带。那不过现在的数量已经非常稀少。不过它现在因为栖地的过度破坏跟人为的一些污染跟开发，所以让它的栖地慢慢缩小，现在已经变成保育类的生物。台湾溪流的鱼族和台湾人的生活有着紧密的关系，但以目前淡水鱼在台湾消失和受到破坏的程度看来，台湾人对于鱼类栖地的保护和关心似乎已是刻不容缓。整体而言，台湾西部中低海拔的鱼种，如平原区原本的虎爪广布种，以及生存于中高海拔的特有鱼种，都急需要我们特别留意其栖地的保育，才能让此有限空间内的特有小族群生息繁衍，无灭绝之虞。为了保护野生动物及其栖地，以求得生态间的自然平衡，民国80年起，依据《野生动物保育法》，由行政院农业委员会核定，各县市政府公告，已经设立了13处野生动物保护区。其中的樱花钩吻龟野生动物保护区、台东县海端乡新五吕溪鱼类保护区、高雄县三民乡南子仙溪野生动物保护区，都是以保护溪流鱼类及其栖地环境为主要前提的保护区域。透过人为的力量，希望这些曾经逆流而上、
涌入激流的水中小精灵们，能以最初、最原始的生命面貌，继续跃动于孕育和滋养它们的自然原乡。溪流中一个小小的生命故事，代表的不只是这个族群短暂的一生。将整个溪流鱼类的传承摊开来看，它们的兴荣枯衰，或许代表的正是一条溪流的旺盛与死亡，一个族群对生命的尊敬与认真。小鱼逆流而上的故事，成就的或许不只是一位伟人，用心观鱼，也能关照出自己在对待自然时的态度。